一名男子发现折断的树干有些异样，于是便想要上前一探究竟。这棵折断的树干看起来非常的诡异，于是他伸手去摸，只见树干变成一个大鸟，忽然张开大嘴向他袭来，瞬间把男子吓得一激灵。这种鸟也太善于伪装了吧！为了确保安全，男子检查了周围的情况，很快他在地上便发现了小鸟的蛋壳，这证明有一只小鸟近期被孵化了出来。可是刚才男子也没有发现。经过一番仔细的观察，男子发现鸟妈妈的腹部有一块白色的绒毛，和自己的羽毛显得格格不入。很明显这不是自己的，那就只能是鸟宝宝的。鸟宝宝完美的藏在鸟妈妈的腹部，就算天敌来袭也不会发现它的宝宝。突然感觉到鸟妈妈非常聪明，男子还在不停抚摸鸟宝宝，鸟妈妈感受到了危险，便出现了视频刚开头中的一幕。这到底是什么鸟呢？原来这正是世界上最会伪装的灵翅鸟。灵翅鸟白天眼睛会半睁半闭，灵翅在树上休息，一休息就是一整天。更厉害的是，它可以一整天保持一个姿势不动。鸟界也流传着这样一个传闻，如果灵翅鸟遇到天敌，就会瞬间伪装，这一装就是一辈子。有人会觉得这种鸟很笨，其实并不是这样的，它们很聪明，时时刻刻地警戒着，只要有天敌入侵，它们就会采取假死的状态保护自己。但是如果幼崽遭受伤害，它们会不顾安危也要保护幼崽的安全。由于一辈子在树上生活，它们并不会搭建鸟巢，而是直接把蛋产在树桩上。但是这样也非常危险，风一吹，蛋就会掉落在地上，这真是百思不得其解的一种行为，但是同时也是一种生存方式。同时，灵翅鸟鸟如其名，也是一种非常痴情的鸟。从出生开始，它几乎不会离开生它养它的那棵树，就像陪伴恋人一样，永久地陪伴着那棵树。在找到自己的另一半之后，它会把另一半也接在自己的这棵树上，而且终身实行一夫一妻制。你说它笨，见到人类不会逃跑，但是为了保护幼崽，可以向人类发起攻击。你说它傻，但它能一辈子守着自己的树，爸妈把它生在哪棵树，它就在哪棵树上站立。如此钟情且痴情的鸟，真是自然界罕见的一幕。欢迎关注动物小侦探。